真酸，啊，我也够艰苦安尼，啊，你啊，药我啊了，都药啊吃嘛无效吼，哎，药啊吃敢有效？骨科医吃师郭俊那个麟林医细师心他的有替病帮患我，看诊，不管是到了骨之后质才疏知松症道，这或者是原关节问题，都能够清楚的和病患沟通。哎，基隆门口渐渐老化，那行动不便的老人家很多。那我们在市中心开了这一家骨科诊所，我们的配备很齐全。那避免老人家需要舟车劳顿跑到山上去，这边有复健，有 X 光，有药局，手术房也有。需要进行什么样的治疗？这边几乎有80%的把握可以让老人家得到适当的治疗。虽然门诊挂号病患大排我长龙，但只要有假日就会到偏远地区加入义诊行列，免费挂号替长辈看诊。让这里成为基隆女子中学的特约医院，所有员工跟学生享有就医的优惠。亲自将特约医院招牌挂上，基隆女中与基隆骨科诊所附设复健中心正式签署合作备忘录，未来将提供基隆女中学生、教职员更好的医疗照顾。基隆女中是他第一手哈来跟他签约我们这个特约医院。那因为基隆女中这个临近就在我们基隆骨科诊所的隔壁不管在这个就医或是我们运动选手受伤以及治疗复健，还有我们的师生这个如果有在骨科方面有任何的这个需要的地方他都愿意来协助，来教会我们基隆地区，我们基隆女中的这个师生。他们学校运动的学生就常常有发生出一种运动伤害哦，那他们选择在跟我们合作的原则之下，应该是是在有听到我们的郭俊麟医师，他的医德医术都非常高超，所以才来拜托白姐说，是不是能够跟他们建教合作，能够解决我们基隆女中的一些学生的一些运动伤害的问题。此外，明年新逢基隆女中建校百年校庆，妮可美丽集团白总裁特别慷慨捐出30万元作为校庆活动基金。运动哈是常常孩子常常是受到伤害哈，那也不管说是不是体育班的孩子，那因为终究学生是这么多的学生哈，如果说有一个特约的骨科诊所这样子，当然是对我们的孩子，我觉得相对是非常非常好的医疗照顾。知名的美容企业结合医疗院所与在地学校合作签约，希望为基隆下一代教育学子做好健康把关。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